万金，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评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守玄真人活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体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利益，禅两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还人丧命，戒除异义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权笃善，匹夫压贫必令自昏。患者还行速勿怠慢，眼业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局竟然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临冲。纯养醒察心存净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恭俭。自诚无喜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有道而正，效法白水一生洁清。民不伤察职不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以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边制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地领凡界辉鸾显化，修身禅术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显门第则民得风。
曾子三行，克足第极。黄香枕巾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并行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今有弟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。机场鸟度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湖中生油。一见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互顺，如仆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忍臣忠，国有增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如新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眼谈成，不孤得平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扮演直谏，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业，今越古人。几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震撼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千尘不变，烈火纯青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人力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书无困苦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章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夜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生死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起义，气协正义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彰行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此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何从印证？奈何已是炉中一心。公堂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宴，大愿大行。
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赞忠义精神。人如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一义殆尽。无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说，砥砺琢磨；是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终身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无抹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诚跪拜，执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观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避灾成祥。尊敬孝行，软硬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言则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无抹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红灯。亲在勿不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临山地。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察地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。涉岁三朝救众生。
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训你，请各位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文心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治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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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诵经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前贤，祝福各位前贤身体健康，家庭平安，道务宏展，感恩，拜拜。